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查阿飞。我们现在在哪里呢？我们在台中市哈，我们要去看一个很特别，听说已经慢慢没落的哈，叫做巨人之手。这礼拜刷过了哈，导航给你白的路也不正确。你别看这白啊，叫白啊雷行。慢慢地靠近这个所谓的巨人之手哈，啊，咱这边行的是一个迄个产业道路，叫做雪山坑产业道路。啊，头我讲吼，咱若靠山区了后吼，唔茫完全靠导航，因为导航甲你背的吼，提早给你转弯啊是安怎，会走唔对路去。我头我就是点有偏去吼，啊，你先看看一个伊路边拢有牌啊啦吼，啊，所以哎，应该要到啊，你看这有车啊吼，哦，有吼，好像有一个牌啊，啊，你背一下你看，啊。巨人之手，哦，你看这路，即马特别高啊！哈，虽然讲导航讲已经到目的地，还是小可塞咧一大路啦！哈，啊，这路有较细条，当然这无多人回车啦！哈，啊，所以你咧塞前爱看头前有车来无，爱互相瞄一下。这是青山拿来吼，所以即马个小块咧爬架啦，啊，所以我嘛第一届来，所以唔知即个行得到哦，听到头啊顺着。有遮神秘吗？你搞确定？人讲一定到啊呢。确定吗？哦，我头我去塞一段山路爬起来后吼，咧怀疑讲有没有塞掉塞唔掉，等咧怀疑时阵吼，有看到啦吼，伊叫一个巨人之手啊，诶方向，所以应该是要被搞诶，那个继续塞落去吼，塞落来看卖诶。哦，所以导航来讲，伊就是伫个靠高遐咧讲，讲已经到位啊。按过你去这段路，你无当行路起来啦，这行路爱行，或者行几点钟呢？我嘛是去车要甲撸起来吼。我看网络在个咧讲啦吼，讲你赛时你卖怀疑，继续赛就对啊吼。啊，特别搞个现场一段路做歹赛，就卖咧讲车一款啦，你看，这路吼，有较危险。啊，你啊，所以你啊有车的。伊就底盘较低吼，你就茫塞入来，袂掉车。啊，这段尔啦，吼，这段的路特别搞的正常，这段路无好塞，像你看，我塞足慢吼，啊，路有当时佫无啥平，行去弄着你的底盘，所以就爱塞较慢的，啊，注意安全吼，应该是特别搞啦。其实阮前头我驶起来吼，我是感觉讲路无大条，啊有当然你后拄着车啦吼，要来你后要会车是较歹会，按过瞄一下是拢会过，啊这路无算歹驶啦，我是感觉讲还 OK 吼，啊只是讲买啊段一站车路较无修理啦吼，拢年久失修，所以较无平。在的时阵啊，当然是危险是袂啦，是惊讲你车会弄着底盘。好，我快点啊哈！你看，快点去抢手啊哈！拿起来哈！哦，哦，阮到位啊哈！因为最近吼，这网络做出名啦，啊，真侪人咧来吼，啊，所以吼，政府单位吼，伊嘛算做好心啦。你看这草啊吼，拢甲你刮掉，互你遐翕相诶。啊，其实吼，嘛都像你讲。就是这草啊，卖甲丢掉吼，啊，你挂一个背心奖，有一个人讲的说凄凉的吼，一种荒凉之美。啊，草啊，甲你扑掉啊，吼，当然较清气嘛，啊嘛啊无伊就芒虫啦。啊，当然吼，人讲正常草啊，舆论吼，安尼规个建塌起来，就靠一种迄个时代的眼泪的感觉吼。你看，咱今物来就这个做景画，大家看卖呀吼。
家进前应该是有迄、那个咱讲的一挂休闲农场啊，是一挂迄、那个会当往爬山佚佗的所在啦。你看这即马时间久吼，这都已经太急啊。这是大腿的所在，这应该找一个角度去拍吼，一旦翕到伊龟身倒伫个涂骹的迄个形啊。啊，咱来翕伊个脚，互你看一下哈。这个角度会当去钓鱼，伊这个角度是开袂输讲，伊袂输倒伫个只鱼缸内底，好像别意思嘛。别拄到别，涂骹爬起来吼。我看开始讲，会属于泡伫个温泉内底，还是浴缸内底有无？好啊，手伸出来。啊，我伫个泡浴缸应该手袂伸安尼啦。啊，挣扎，挣扎吼。这是一个创作艺术，像芭比来讲，这应该嘛是有个意境加含义的啦吼。我找看一下到下三面的介绍嘛，有介绍吗？没有。好、哦，这角度看还蛮像我，一个修哈，小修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巨人之手啊、哦，它其实就是在这个地方呢，雪山坑，你公家嘛是有桃花香美称的雪山坑。它其实这边是在一个台中七和平区的雪山坑溪。大安溪汇流处，在花季的时候，蛮漂亮的一个景秀，然后会将雪山跟单调的青山抹上粉红色色调，非常的漂亮，美不胜收哦。来来来哈，好久卡弄是吧哈？所以差不多啊。啊，其实这个店里也来哈，人也无侪，从你们来我不半个人。大概你也上街，和你翕五分钟、十分钟，差不多啦。哦，啊，当然家你也要等车。野餐嘛，野餐，我在凤凰超野外。好，我们到这边要告一个段落了。我是沙拉阿贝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